首先感谢新北市教育局由中正国中郭峰任老师带领生科老师来本工作室教师真人乌克丽丽制作 DIY。我这里的 DIY 跟市面上比较不一样的是，连音箱都让你自己制作。当然，利用这个制作的时间，我也会帮各位老师讲解一下这个音箱共鸣的原理和音箱的制作方式。经过了一段辛苦的时间各位老师也将音箱制作的差不多了，也都制作好了。当然做好了之后，还必须要稍微打磨它能够音箱才能够光滑。音箱做好了，当然就是组合粘组各部位的零组件利用这个时间空档时间大家也就把握时间拍几张美美的照片留作纪念。各部位的零组件经过一段时间也都组合好了，当然就是油漆油漆的要诀就是少量多餐少量多餐的意思就是说沾少一点沾的次数多一点就是要薄薄的上一层这样子它油漆干了之后这个作品才会漂亮，才会美观，才会光滑。大家的油漆也都做得差不多了在等待油漆干燥的时间大约半小时，我就带大家来去逛一下菁桐的文化就是石底大斜坑这个大斜坑的遗址先在广场拍几张美美的照片。这里就是石底大斜坑的遗址当初也是养活非常多的家庭的一个矿坑，这里都是矿坑的办公区现在都已经荒废了所以它是一个遗址但是拍照起来它也是蛮漂亮的。我们逛完了矿坑遗址，当然就是回来继续工作现在加装这个乌克丽的旋钮在装弦的过程，因为大家都太忙了，所以没有拍照当然就是接下来就是调音在各位老师这么辛苦的工作 DIY 之下，一把演奏等级的乌克丽丽也诞生了，完成了当然接下来就是互相签名来留作纪念也当然也要拍一张团体照今天的工作也就大功告成，每个老师拥有一把自己完整制作的演奏等级的乌克丽丽。